哇，好漂亮啊！这就是新来的转校生吧？听说是本市联考第一名啊，人漂亮，学习好，家里还有钱。我的天，是校霸李一天哎，这下有好戏看了。你今天开始做我女朋友？抱歉，我有男朋友了。哦，我打听了，你并没有男朋友。谁说我没有？我告诉你，想用这个理由拒绝我，行不通。蓝色的海底，我男朋友。不是，你现拉人骗我，你以为我傻啊？要不我再整一下。现在整明了吧？我不是你男朋友，你们继续。听见了吗？人家说不是，你应付我也别找这么一个怂包啊，是不是？是啊，他一个胆小鬼，敢抢我大哥的人。怂包，赶快滚，我打断你的腿。我们滚滚。他们走了，你不用害怕了。谁说我害怕了？小哥哥，我们亲都亲过了，你是不是该对我负责？